那个，我们想要知道说你回乡创业之前你在做什么？之前是大学毕业之后考那个专业军官班，然后就是从军6年。职业军人。啊、对，那你有6年都在当兵了。嗯，对，那你为什么会想要回来我们玛雅部落创业？就当初，其实我觉得这部队福利是蛮好的，像我一个月薪水也不少，然后会想要回来是因为主要是看到那一阵子，因为我爸要出来选举，然后农忙剩下我妈一个人在做，对，然后我就当初本来是想说就暂时先离开部队，后来再回来，然后后来离开之后，我就觉得家里真的需要人帮忙，就是要做这些事情，所以才选择留在部落这样做事情。哦，所以你是因为家庭的因素，然后才放弃比较稳定的对，起初是职这样。业这样吗？那你回来创业之后多久了？从去年8月退伍，然后主要开始经营这里是大概3月开始。3月开始。3月。3月开始到现在是大概2个月、3个月、2、3个月。2、3个月的时间。对。这2、3个月的时间，你创业的资源是从哪里来？资源哦，现在都是从我父母亲，或者是从之前退伍下来的那个退伍金，还有岳母那边，因为有为买房子，所以资金是对房贷资金比较没有那么多，对啊。但是我其实做这个是兴趣啊，兴趣。对啊，没有说想要用这个来赚钱。所以你回乡创业有没有遇到什么问题？到目前为止，你觉得？问题应该都是属于问题都差不多，我是跟大部分的业者都差不多是一样的问题，就是进来的人真的很少。观光客。对，观光很少。像我们现在就是在找方法，说要怎样才能让观光客进来，然后留在这里，然后消费就是在部落这边做消费。对，这是我们现在想要做的事情。然后平点就是，因为真的风灾之后，这里的那景点很多都已经消失了，路也不好。像有些人打电话过来，第一个问题就是说，你们现在路是通的吗？对，就这样子啊。所以就这里的东西都还没有推销出去，大家都还对这里觉得还是就是包括风灾那时候的状况。那你知不知道，原住民青年回乡创业，它其实是有补助金可以的，都没有人跟你讲。那所以你也不知道原民会那边有那样的资源，专门在补助原乡部落创业的基金，也不知道。对啊，然后其实我们希望说，对啊，很多原乡部落的青年回乡创业都不知道有这样的讯息嘛，所以我们是希望说，可以告诉你们，把这样的资源告诉你们，然后你们不妨可以上原民会查查看，然后要怎么样去申请这样的一笔经费，然后对未来所有回乡创业的原乡青年来说的话，它其实是一个助力。那你觉得你回来创业之后，你有没有对你的未来有没有什么样的期许，或者说你觉得部落回乡创业，它除了你刚刚讲的那个之外，没有什么观光客啊？你们部落观光的产业，你觉得你自己个人认为有欠缺什么？欠缺，我是觉得像我这样做3个月不久啦。我是看到我自己看到，我是觉得说就是留在部落的人真的就是都已经属于算老化了，年轻人都离开了。然后老人家的想法在做这些东西的话，想法会跟我们就是现在思维差很多，落差真的很大。对啊，就是像举例来，像我妈妈，她以前也有想要用这个东西，但是她觉得有就好了，不会想说要把它弄得很好。对啊。然后就是希望我自己啦，是觉得说用这民宿是希望可以让大家进来，然后因为以前的游客就进来之后，不是1天半天就是离开了，所以他没有办法更深入去了解这里。对，然后就是有住下来，我就让部落青年来这里跟他们有多一点互动，他们在谈话之中、交谈之中才可以认识说我们这边以前是怎样，现在是怎样，未来可能会是怎样。
去推广我们这里。你觉得部落现在，你回乡创业之后啊，你有没有得到什么样的资源去支持你去做？我讲的是公部门，乡公所也好啊，对，都没有。所以你也没有从来都没有想过要去询问一下我们的乡公所对这部分有什么样的资助或者是鼓励吗？其实我觉得啦，我们这里有一个问题，就是因为选举的关系，可以讲啊，它就是会造成对立。就假如今天，我们因为选举一定是两方人马嘛，今天这一边人当选，我们这一边人是基本上你要到资源，几乎维护就是很困难呐，对啊。所以你们觉得你们需要的资源是什么？像其实公部门像之前萤火虫公部门，其实它很多经费很多经费跟那个就是资源可以去用，就像导览啊，或者是就是他们可以就是让旅行社跟记者进来做采线的东西，然后可以让我们民宿业者就是他其实我觉得他其实可以让我们所有的民宿业者一起去参与这些东西，让这些记者跟旅游业者可以直接跟我们这些民宿业者接触，然后再决定说他们到底要不要跟我们去谈合约，然后带游客进来做那种套装行程的活动。可是我发现就是公部门在这方面就是可能会只让他可能当初有跟他有比较友好的人去特定的人去执行这些东西，对，就当像前天我们讲那个我们那联盟啊，对，就是这样子。所以你现在觉得你还是孤军奋战的那种感觉？我现在经营方式是，我会主动去找其他的那个业者，像有工坊或餐厅，或者是其他跟我一样做这个行业的人。产业的串联。对，会去串联，就是假如说今天招揽这些客人来之后，我会问他们有没有这个需求，我会介绍说我们有什么东西，他们有需求的话，我就会带他们过去到这另外一个就是像工坊要手工艺要参观的话，带给他，让他去介绍他这个工坊。要么就是我这边对，就用这种方式去串联，像吃的部分也是一样，会就是介绍给其他的，让大家都可以去共同去享受这样子的东西。对。那你觉得在部落推广文化这个部分你怎么做？文化，如果我们对一个外来者来说的话，如果比如说你的客人来了，你会用什么样的方式会去强调你的文化吗？还是说纯粹就只是说旅游方面的咨询？文化在晚上就我们晚上一定会让大家让我们部落的青年跟游客之间会有一个互动，然后我们文化的就是交流就是在晚上的时候用聊天的方式会不断的带进来，对，他们对我们原住民会有蛮多疑问的，就是他们问什么我们就去告诉他们什么解释什么，对，就像最简单就是我们饮酒的文化，可能饮酒的文化他们认为可能就是我们原住民酒量都很好，但是我们会去解释说我们不是喜欢喝酒，就是酒对于原住民来说是有故事性的，不单只是喝酒而已，对，用这种方式去跟他们讲这些东西。那你觉得部落在文化介绍上，比如说很多地方都会有什么样的文化馆啊之类的，就介绍你们部落族群？有，我们这边有一个那个文物馆，这也是叫什么？纳马夏文物馆。纳马夏文物馆。对，在国中那边。里面主要是介绍。传统文物的话，因为最近15、16组那个沙洛跟噶纳姆的族群，就是正式纳入原住民族的时候，他们有做一个展览，就是他们以前的文物，就是还有服装，还有影片都会拿到上面展。现在好像要换了，但是我不知道现在换什么。文物馆也是我就是会带游客去的一个，就是去参观的景点之一。对，我是觉得他们有必要来这边就有必要知道，就是一定要到那边去知道这边
其实这个东西，其实我是觉得它应该算是在部落，比如说跟很多产业，对很多产业的人来说，它其实是一个文化的工具啊。对啊，有时候并不是所有人都可以跟你一起喝酒聊天。对啊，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很重要。然后我也很开心你们部落有这样的东西，可以让游客去用另外一种方式再去认识这个部落的文化。那我比较才3个月而已哈。那我希望，你有没有什么可以建议未来跟你一样想回乡创业或服务的年轻人也好，或者是你觉得如果是你会怎么样建议他们？我的建议就是，我觉得啦，就是你如果要想要回乡，你就不要想说以赚钱为主。我觉得是很重要的一个观念，就是因为有些人就是会觉得他要工作就是要赚钱，像其实在部落你真的要赚钱很困难呐，对，很困难。你一定要先抛开这念头，就是来以那种服务家乡的那个理念去经营的话，会比较上手一点点，做起来会比较开心，比较不会有那种金钱的那种压力，对吧？像我现在做的其实还在负债，但是我不会觉得说这个债压得我很辛苦，就是做得很开心，因为做自己喜欢的事情，其实是比较好的，对啊。一定的。哎呀。所以你的家人、你老婆都很支持你的想法吗？刚开始是有争执啊，就是因为谁跟你有争执？我父母亲啊。不赞成你回来。对。因为。所以你父母亲是不赞成你回来？因为我父母，对，当初他们就不要我回来，就是叫我继续在部队。因为我自己也结婚了，然后有自己的家庭，然后这样回来放弃那个薪水，然后来到部落是那个收入不是很稳定，而且又少。但是。负债。对啊。后来做久了之后，他现在也会从旁支持我，就是像我在资金有不足的地方，跟他们开口借，他们还是会弄一点他们多余的资金来让我去做这里的东西。对啊。现在他们也有来帮我了。对啊。这样很好。真的很有勇气。对啊，一开始就是一个想法，想做就做，就做下去了。希望你不要放弃啊。是不会啊。因为其实很多人可能还在犹豫要不要回乡帮观光产业做一些事情，或者回乡自己创业。那其实，我自己个人觉得原乡部落有很多问题存在，不是单单只有你而已，所以你不用觉得你自己很孤单或干什么，其实普遍应该都是这个样子。那只能互相加油啦。我自己也想回乡创业，可是我会胆怯。对啊，我可能没有你们那么大的勇气，对啊。对，就像我有时候跟游客在聊，他们也都知道我就是放弃稳定工作回来这里，他们觉得这样行为真的很勇敢，但是我觉得勇敢是一回事啊，就是真的。你会曾经自我怀疑过吗？一开始啊，其实我在想要回来，就是真的放弃我原来工作的时候，你看从去年8月到2月这期间，我就在反省说，我到底真的要做这些事情吗？然后后来是，其实我跟老婆也聊过很多了，她是也蛮支持我，就年轻人这样就可以回来部落。对啊。无论成败，你还是会坚持。我会坚持，因为就是部落真的老化的人真的太严重了。然后现在其实陆续也有很多青年开始回来，就是回来一起加入这样的行业，我觉得蛮欣慰的啦。就是如果碰到瓶颈、碰到困难的话，还可以跟他们去分享、去聊这东西，也会得到他们一些安慰，就是鼓励。我觉得这样还不错啊，就像一起成长。哎呀。我们希望你会成功，然后我们希望更多的原住民青年能够像你一样，都回来部落服务部落，好不好？加油！